女孩们，你们在哪里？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那些年一起在长沙打卡的王心凌队。来，我的孩子们，每日一拍。不好意思，是录像。哇！第一天见面，打开那个门的那一瞬间，我其实看到的第一眼是心凌，但是没想到后面跟这个人有这么深的接触和相处和相识。如果能够倒回去的话，我一定要走过去跟他说我是吴谨言。我想我们两个谭笑雨虽要合体哦，你吴谨言。I always waiting for 心凌。好丰盛，还有一个，一开始就是相敬如宾，是龙眼，之后就开始走进彼此，人头硬了。我们这个队整个气氛都是轻松的，就很融洽。就是这个啊，小衣服、这个是唐诗逸那个我印象很深的一个长裙，很早的。我来了之后，他们会害怕我觉得不适应，也会非常照顾我。我就觉得他们毫无保留的把我一起包到了这个团体里面，会让我觉得就真的是很有爱。全能小屋，吃不吃虾？我觉得我们就已经是一家人了，彼此的那个关心是有温度的。吴谨言同学送我们的21周年礼物，哇，好用心，小棉袄啊，小棉袄。这段日子里面真的陪伴了大家好多大大小小的事情哦。我自己电影上映，请他们一起来看。太好了，他跟青云哥太有 CP 感了。我希望我们以后可以继续下去。当初的我们还不知道我们可能会一路走到最后，但是都一起为了一个目标，让我们更好去努力。这一段时间的经历和陪伴真的融到大家的血液和记忆里，我也很希望跟他们一起继续去经历未来的很多事情。耶耶耶！世界之大，人海茫茫，我们彼此都非常感谢在生命中有大家的出现，有了这一段美妙的回忆。我是进去，我们在这儿来一张照片好不好？来，一二，王心凌晨呼啊，最后的第三季王心凌最后一次被采结束。你们真的很烦，你们这个被采就一定一个一个。最后一次你们走的背影，啊！把自己录进去吧。我们来，一起走了。拜拜，再见了。再见，谢谢，再见，拜拜，再
拜拜了，教室。拜拜，好姐姐，拜拜。哈哈哈！张天爱，真有你的。飞影里怎么可以没有你？有请王心凌队。